上 ，C C E 上 ，C E E 上 ，C 六 E 上 ，C 七 E 上 ，C 八 E 上。奇哥，他演出过近100部电影，不过就在1987年退出了影坛了。还有资深传媒人 po 了和奇哥的合照，望落去都挺健康的。而且还提及奇哥说65年第一部拍的粤语片《公子多情》令他一炮而红。他感激南红、黄曼妮和邵逸夫爵士的帮忙，令到他铭记于心。原名汤国文的他改艺名做吕奇，是因为他当时的偶像是傅奇。奇哥退出影坛之后定居台湾，希望可以过平常人的生活。